你是否曾经因为孩子的咳嗽而夜不能寐？孩子的咳嗽不仅会让他们感到不适，也常常让家长心急如焚。当儿童咳嗽不止时，作为家长，我们常常感到无所适从，不知该如何是好。然而，面对这一挑战，我们并非束手无策。在这个健康科普座谈会上，我将会向您分享一些应对儿童咳嗽的实用方法和建议，让您轻松应对儿童咳嗽，保护孩子的健康。常见儿童咳嗽原因。儿童咳嗽的原因多种多样，从普通的感冒到更为严重的呼吸道感染，都可能导致儿童出现咳嗽症状。有时候，咳嗽可能是孩子在努力清除呼吸道中的痰液，而有时则可能是由过敏或哮喘引起的。了解儿童咳嗽的常见原因是解决问题的第一步。感冒是导致儿童咳嗽的最常见原因之一。感冒病毒侵入孩子的呼吸道后，会引起喉咙疼痛、咳嗽和流涕等症状。过敏，一些孩子可能对花粉、尘螨或宠物皮毛等过敏源产生过敏反应，导致咳嗽和打喷嚏等过敏症状。哮喘是一种慢性呼吸道疾病，特征为反复发作性的咳嗽、气喘和呼吸困难。哮喘发作时，孩子可能出现剧烈的咳嗽，需要及时处理。其他导致儿童咳嗽的原因还包括支气管炎、肺炎、气管炎等呼吸道感染，以及烟雾、污染物和干燥空气等外界因素的刺激。了解不同原因导致的儿童咳嗽症状及其特点，有助于采取针对性的应对措施，更有效地缓解孩子的咳嗽症状。应对儿童咳嗽的基本原则。在应对儿童咳嗽时，有几个基本原则需要我们牢记。首先，密切观察孩子的咳嗽情况，包括咳嗽的频率、持续时间以及伴随的其他症状。其次，及时与医生沟通，寻求专业建议和指导。此外，避免自行用药，特别是给儿童使用成人药物，以免造成不良后果。密切观察孩子的咳嗽情况，家长应该密切关注孩子的咳嗽情况，包括咳嗽的频率、时间、咳嗽的声音和性质等。这些观察可以帮助医生更准确地判断咳嗽的原因，并制定合适的治疗方案。及时与医生沟通，当孩子出现咳嗽不止或伴随其他症状时，家长应该及时与医生沟通，寻求专业建议和指导。医生会根据孩子的具体情况进行评估，并制定相应的治疗方案。避免自行用药，家长应该避免自行给孩子使用药物，特别是给儿童使用成人药物。不正确的用药可能会导致不良反应或加重病情，因此家长应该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药物治疗。以上基本原则是应对儿童咳嗽的重要准则，家长应该牢记并在实际操作中加以遵守。家庭护理方法。除了依靠药物治疗外，家庭护理也是缓解儿童咳嗽的重要途径之一。保持室内空气湿润，适当补充水分，可以帮助舒缓咳嗽症状。此外，合理的饮食和充足的休息也对孩子的康复起着关键作用。保持室内空气湿润，干燥的空气可能会刺激孩子的呼吸道，加重咳嗽症状。因此，家长可以通过使用加湿器或放置水盆等方法来增加室内空气的湿度，从而缓解孩子的咳嗽。另外，也可以在室内放置植物或使用室内绿植来增加空气中的湿度，提高室内空气质量。适当补充水分，喝足够的水有助于稀释体液，帮助咳嗽症状得到缓解。家长应鼓励孩子多喝水，尤其是在咳嗽时，更要注意补充水分，以保持呼吸道的湿润。合理的饮食，孩子的饮食应该清淡易消化，避免食用刺激性食物和油腻食物。多食用新鲜水果、蔬菜和粗粮，可以增强孩子的免疫力，帮助孩子更快地恢复健康。充足的休息对于孩子的康复至关重要。家长应该保证孩子有足够的睡眠时间，让孩子在充分休息的情况下更快地康复。通过以上家庭护理方法，家长可以在家中为孩子提供一个舒适、温馨的环境，帮助孩子缓解咳嗽症状，促进康复。药物治疗建议。在药物治疗方面，一些常见的儿童止咳药物可以帮助缓解儿童咳嗽症状。然而，需要注意的是，药物治疗应该在医生的指导下进行，避免滥用和误用。同时，家长也应该了解药物的副作用和禁忌症，以确保孩子的安全。止咳药物。一些常见的止咳药物，如舒利蝶、安茶碱等，可以帮助缓解儿童咳嗽症状。这些药物通过抑制咳嗽中枢，减少咳嗽反射，从而达到止咳的效果。祛痰药物。对于有痰的咳嗽，
家长也可以给孩子服用一些祛痰药物，帮助孩子将痰液排出体外。常见的祛痰药物包括溴己辛、氨溴索等。抗过敏药物，如果儿童的咳嗽是由过敏引起的，家长可以给孩子服用一些抗过敏药物，如扑尔敏、氯雷他定等。这些药物可以抑制过敏反应，缓解咳嗽症状。在使用药物治疗时，家长应该根据孩子的具体情况选择合适的药物，并严格按照医生的建议使用，避免滥用和误用。